在這片遼闊的大地上，山與水以億萬年的沉默雕刻出超越語言的震撼。它們如安靜的史書，以光影寫歲月，用線條畫蒼穹。此刻，讓我們放下城市的喧囂，將目光投向自然最深處的呼吸。十處山水將以天光、雲影與大地的脈動，為你展開一場通往天地之心的旅程。這裡是愛旅遊頻道，記得按讚、訂閱並打開小鈴鐺，這樣您就不會錯過我們的新視頻。如果你有想看的內容，歡迎在評論區留言。今天愛旅游為您盤點中國最美的10大山水奇觀，讓您在規劃旅行時有更明確的方向。1. 稻城亞丁。清晨的光沿着雪線緩緩滑落，仿佛在為這片土地重新繪制色調。稻城亞丁像一塊從天際落下的淨土，沉靜而透明。這裡的空氣有一種近乎原始的清涼，會讓人誤以為時間在此停頓。隨着鏡頭升起，海拔4000米的風吹過雪峰，也吹過人心深處那些久未被觸碰的柔軟。雪山是這片淨土最醒目的脊梁，它們以一種不可侵犯的姿態矗立着，像遠古留下的守望者。陽光越過崖壁，光線在冰雪上折射成細碎的銀灰，在晨霧中逐漸擴散。山峰的輪廓被光線描成柔和的線條，仿佛天地之間只剩白與藍的靜默對話。走入山谷，草甸在腳下綿延，萋萋的草色在高原強烈的日照下顯得尤為清麗。微風掠過，細小的種子隨之搖曳，仿佛在向來客述說萬年的安寧。遠處的牦牛緩慢地移動着，它們的黑影在金色草地上投下淺淺的輪廓，讓人感到一種久違的大地氣息。湖泊是亞丁最溫柔的表情，碧藍的湖水像一只被歲月輕握的掌心，映照着天空的純淨。湖畔的石塊被時間磨得圓潤，如同自然留下的靜物畫。偶爾有風吹起漣漪，使得湖面仿佛在輕聲呼吸。湖色由淺至深，從天光的銀白逐漸過渡到藏藍，像是一段未完成的詩。當地藏民稱這裡為神山聖湖，傳說山峰之上居住着守護的神靈。無論傳說是否被時代驗證，這片土地確實擁有一種難以言說的力量。當人站在雪山、湖泊與草甸的包圍中，會生出一種自然的謙卑，仿佛每一次呼吸都能夠聽見大地深處的回響。夕陽慢慢落下時，山影在湖面上被拉長，光線柔和得像羽毛，輕輕落在草甸、林帶與冰川之上。世界變得靜謐，只剩下光與影的交替，仿佛一切都在用最溫柔的方式向夜色過渡。稻城亞丁此刻的美並不夺目，卻深邃而悠長。有人說，來到這裡的人會在某個瞬間被自然悄悄觸動，或許是雪峰被晚霞染紅的一刻，或許是湖水倒映天空的寧靜，也可能是風吹過高原草地的聲音。那聲音輕得幾乎聽不見，卻會在記憶中留下深遠的回響。稻城亞丁像一扇門，一扇通往心靈深處的門。它不要求任何回應，只以靜默之姿，讓人重新理解什麼是純淨，什麼是遼闊，什麼是人與自然之間最初的聯繫。站在這裡，不需要言語，會自然而然生出一種敬意，敬這片土地的遼遠，也敬生命本身的壯闊與渺小。2. 喀納斯湖。當第一縷晨光落在阿爾泰山脈深處，喀納斯湖開始從薄霧中緩緩甦醒。湖面像一塊被夜色冷卻的寶石，呈現出一種難以捕捉的深藍。水汽在湖畔輕輕升騰，如同天地之間尚未消散的夢境。鏡頭俯瞰，湖岸線蜿蜒曲折，仿佛大地在此停頓筆墨，用優雅的弧度勾勒出自然的靜謐。喀納斯的水被稱為來自冰川的語言。湖水的顏色隨季節與光線交替變化，春日清淺如翡翠，夏日濃郁如藍寶石，秋季則沉穩如厚重的油畫。
每一種色彩都帶着時間的呼吸。走進湖畔，會看到水下碎石上的紋路清晰可辨，像歲月以極慢的筆觸為湖底刻畫的細節。沿湖散布的原始森林在風聲中微微搖動，白桦樹的樹幹被光線照亮，呈現出一種溫潤的銀白，樹葉在晨風中閃着細小的金光。林間偶有松濤響起，如同山脈深處被喚醒的低語。小徑沿着湖邊延伸，青草在露水的浸潤下清新明亮。走在林間，會仿佛聽見大地深處最輕微的脈動。秋天是喀納斯最富色彩的時刻，山林染起深淺不一的金黃，像一幅巨大的帛畫，被秋風輕輕鋪展。湖岸的畫林在風中搖曳，金色與湖藍交織成深邃的对比。那種美不是濃烈的衝擊，而是靜靜滲入心中的安寧。每一片落葉都輕得像羽毛，卻又承載着季節最柔軟的心意。湖區深處流傳着古老的傳說，先民們相信湖中居住着神秘的守護者，仿佛大湖擁有自我意志，能在風雲變幻之間守望這一方土地。無論傳說是否被證實，喀納斯湖的確有一種超越現實的靜謐感。當風停下來，湖面如鏡，山影與雲影在水中融為一體，甚至讓人分不清哪裡是天地，哪裡是倒影。黄昏時分，陽光從山脈間斜照下來，湖面泛起微暖的色澤，光線將森林染成柔和的金橙色，湖水在光影交錯間呈現出層层漸變。遠處的游魚劃過水面，帶起輕微的漣漪，破開了這片寧靜的油畫，又在下一秒重新歸於平靜。喀納斯湖的美不在於震撼，而在於純粹。它沒有喧囂的語言，用的永遠是最溫柔的表達。站在湖畔，會感到大地在此暫停了匆忙的腳步，讓所有尋來的人在這一刻與自然達到某種平和的對話。風繼續穿越森林，陽光繼續照亮湖面，湖水繼續在季節之間緩緩變換色彩。喀納斯從不急於展示自己的全部，而是以一種從容的姿態，讓人於一次次回望中讀懂它的安靜與遼闊。3. 九寨溝。在青藏高原與岷山之間，有一條由水光踩出的谷地。九寨溝以它獨有的節奏，讓四季在此緩緩鋪展。當鏡頭順着山脊俯衝而下，首先映入眼底的是一層層色彩明麗的湖泊，它們像散落在大地上的寶石，嵌在森林與山谷之間。色彩因為湖底的沉積、光線的折射和植被的映照，而呈現出難以形容的斑斕。青綠、碧藍、湛青、金黃在水面上自然過渡，如同自然親手調和的顏料。九寨溝的水被稱作能聽見顏色的水。湖泊透明至底，水草在湖底隨波輕擺，像在進行無聲的舞蹈。微風吹來時，湖面泛起淺淺的漣漪，色彩隨之輕輕變換，宛如卷軸畫在眼前緩慢展開。湖水的清澈不僅能映照天空的流雲，也能映照時間曾經觸碰過的一切瞬間。沿湖而行，瀑布從森林深處奔湧而出，水聲在山谷間回盪。珍珠灘瀑布如銀鏈傾瀉，水流在石上跳躍，翻起無數細小的白珠。陽光照耀下，每一顆水珠都閃着亮光，仿佛大地在呼吸時灑落的碎金。諾日朗瀑布則像是一面巨大的水幕，千絲萬縷層疊而下。它從高處墜落，在半空散成霧狀水汽，讓空氣變得清涼而濕潤。佇立在瀑布前，會感到一種久違的沉靜，那是來自自然深處的力量，橫亘着人與大地之間最本初的對話。九寨溝的森林有一種古老的姿態，樹木在山谷中層層疊疊，顏色隨着季節更替。春的嫩綠細若煙霞，夏的濃綠深如翡翠，秋的金黃如暖風吹起的綢緞，冬日的血色則讓整片森林靜默如白紙。林中的空氣帶着濕潤的清香，
讓人仿佛走入一個被時間輕輕保存的世界。在微弱的陽光下，苔蘚閃着薄薄的綠光，小溪從石縫間穿過，帶着山間最輕柔的聲音。九寨溝之所以令人難忘，不僅因為它的美，更因為這種美是流動的、連綿的，充滿生命律動的。湖泊連着瀑布，瀑布連着溪流，溪流又在森林與山谷之間蜿蜒前行。水在這裡並不是靜止的風景，而是大地的血脈。它穿過樹根，跨越岩石，匯成湖泊，在光影交錯之間不斷變化自己的形態。傍晚時分，山谷的光線變得柔和，晚霞落在湖面，色彩在水波中輕輕暈開。世界似乎在此刻放慢了節奏，連樹影的擺動也變得溫潤而安靜。周圍的一切都被籠罩在金色的薄霧中，讓人不知不覺生出一種此刻永恆的錯覺。夜幕降臨時，九寨溝的山谷重新歸於靜默，星光落在湖面，被水輕輕接住。風從林間掠過，帶來淡淡的松香與潮濕的氣息。人站在湖畔，會有一種被包圍的感受，被水的溫柔包圍，被山的沉穩包圍，也被歲月悄然留下的古老痕跡包圍。九寨溝的美，不求震撼，也無需張揚。它以最天然的姿態，將色彩、光線、水流與四季凝成一幅無法複製的畫卷。當人離開這裡時，那些湖水的顏色、瀑布的聲音、森林的光影，會在心中停留許久，像一段被自然親手寫下的詩。4. 張家界。當清晨的薄霧在峽谷之間緩緩升起，張家界的山柱開始從霧氣中顯露輪廓。它們如一支支從大地深處拔地而起的石筆，直指天空。陽光從山脊後的雲層中傾斜照入，光束落在崖壁上，猶如在為這片石林重新描線。畫面靜而有力，像一幅凝固的史詩。張家界的山不是連綿的，而是獨立的。3000多座巨柱，如大地在漫長歲月裡一點點雕刻出的立體列陣。柱體直立如壁，稜角分明，線條修長而雄健。遠看如群峰的影子在雲間穿行，近看則像神話中的守望者，沉默而莊嚴。他們佇立在山谷間，仿佛正默默見證着時間的流逝。風穿過峽谷時，會在崖壁之間激起回聲，聲音低沉而深遠，像大山的呼吸，在石縫、空洞與林木之間緩慢流動。植被沿着石柱生長，松樹憑借頑強的根部緊緊抓住懸崖，枝葉在風中輕輕搖擺，為石柱的冷峻增添了一抹柔和。崖壁的紋路被歲月刻得深淺分明，每一道線條都像時間留下的注腳。雲是張家界最細膩的畫筆。當雲海翻湧時，山柱在雲霧中忽隱忽現，如漂浮的島嶼。當薄霧悄然升起時，石林顯露出朦朧的輪廓，似山似影似夢境。高聳的山柱與飄動的雲層交織，讓人仿佛步入一處離塵半步的世界，既真實又像未曾醒來的幻境。峽谷深處，溪水從山間緩緩淌下，清澈的流水沿曲折的溪道前行，漫過石塊，掠過林木，在光線照射下顯現出溫潤的銀色光澤。水聲細碎而持久，與山風、鳥鳴和松濤共同編織出大山的低吟。這裡沒有嘈雜，只有自然最原始的律動，緩慢而堅定。張家界的美不在於色彩的濃烈，而在於形體的力量。它像是一座由大地親手打造的雕塑館，每一根石柱都是一件沉默的作品。陽光穿行其間，光影在石壁上緩慢推進，如同时間在石上刻畫的痕跡被瞬間照亮。這樣的風景不追求豔麗，卻以造型的奇絕，讓人驚嘆自然的力量。中午時分，當陽光抵達最高處，山體的顏色變得清晰而明亮。崖壁上錯落的植被以深淺不一的綠點綴着灰白色的石體，如同筆墨在宣紙上潑灑出的層次。
壯闊與靈動在此並存，力量與韻律相互調和，使整片石林以最靜謐的方式展現其雄渾。日落時分，山谷間的光線逐漸變暖，夕陽將石柱染成金黃，山影拉得修長，如大地伸出的手臂橫亘在山谷之間。隨着光線一點點隱沒，石柱的輪廓重新歸於靜默，雲霧再度從谷底升起，與夜色融合，讓整片山林轉為柔和的藍灰色。此時的張家界不再以俊俏示人，而以幽靜回應。站在高處眺望，會生出一種難以言述的情緒。張家界的山形奇絕，卻不顯張揚；氣勢雄渾，卻不喧鬧。他們像是延續千年的敘述者，以沉默的姿態講述着地殼運動、風化侵蝕與時光抹灑的漫長故事。當人置身其中，會意識到自身的渺小，卻也能在大山的注視中獲得一種深刻的安寧。張家界是一種屬於中國大地的獨特美學，它不以色彩奪目，也不以湖光溫柔，而以形體的壯闊與雲霧的運動構成一幅立體的畫卷。當你離開此地，山柱的影子會在心中駐留許久，那種直指天際的力量會成為記憶深處一處難以忘懷的風景。5. 黃山。當曙光第一次越過地平線，黃山的峰巒在晨色中緩緩顯露。群峰並不急於展現自己，而是在雲海的掩映下，以一種含蓄的姿態迎接新的一日。光線從遠處投來，像一隻溫柔的手，輕輕觸及山頂的奇松，點亮最初的一抹金色。黃山便在這一瞬間甦醒。黃山的美是層次分明的，石峰如畫，雲海如綢，松樹如筆，光影如墨，四者層層疊加，共同構成了黃山獨有的山水意境。遠望之時，峰巒起伏如波浪；近看之時，岩石紋路清晰如刀刻。這片山嶺仿佛擁有自己的呼吸，隨着光線的變化，呈現出不同的形態。奇松是黃山最靈動的符號，在海拔上千米的懸崖邊，它們以頑強的姿態扎根，枝幹向外伸展，像在回應風聲的呼喚。迎客松的身姿優雅而莊重，似一位古老的守望者，默默佇立在山巔。松針在晨光下閃着細微的亮光，風吹過時，它們輕輕搖曳，仿佛在向來者低聲致意。怪石是黃山最具力量的骨骼，無論是筆直如劍的鲫魚背，還是形態奇絕的飛來石，它們在億萬年的風雨侵蝕中逐漸成型，留下一種自然造化的奇蹟。石體的紋路粗獷而真實，仿佛凝結着時間深處的記憶。站在巨石之下，會感到一種從大地深處湧來的力量，深沉而安定。而當雲海升起，黃山便進入了它的另一種表達，那是一種帶着古典氣質的柔美。雲浪翻湧，峰頂若隱若現，如同漂浮在天際的島嶼。雲霧時而濃厚，遮蔽山體；時而輕盈，繞過峰角。高峰似從雲端生長，低谷有如沉入白色的海洋。這種山水相接的場景，讓人產生一種超越現實的錯覺，仿佛天地之間只剩光、雲與山三者，其他一切都被緩緩隱去。黃山的日出是另一種境界。當太陽的輪廓從遠方的雲層中浮現，四周光線逐漸變暖，金紅的色澤染亮雲海，峰巒的剪影被襯得清晰而深邃。陽光灑在山石上，灑在松枝間，也灑在人心最柔軟的地方。那一刻，大地仿佛正以最溫柔的方式喚醒沉睡的世界。中午之後，光線變為白日的明亮，山嶺清晰可見，峰脊的線條乾淨利落。山間的風開始變得輕快，沿着石階穿過林帶，將松香與山泉氣息一同帶向遠方。溪水在岩石間流過，聲音清脆，仿佛是山體深處奏出的輕聲回響。傍晚，
黃山再次迎來一場色彩的轉變。夕陽在天邊鋪開柔和的橙金色，峰體被染成溫暖又厚重的調子。雲海在餘暉下閃着淡淡的光，仿佛被鍍上了一層溫潤的鉑金。隨着暮色漸深，山谷中的光逐漸隱去，世界在悄然之間歸於平靜。夜色降臨時，黃山恢復了它最原始的靜默。風聲輕柔，松影搖曳，山體在暗藍色的背景中沉穩矗立。在這樣的時刻，黃山的一切繁華與壯闊都已收束成一片深邃的寧靜。它不再展示自身的奇絕，而像一位沉默的智者，靜靜與夜色對坐，與時間相守。黃山的美是一種極致山景的體現，它兼具力量與柔情，既雄渾又輕盈，既有石的剛烈，也有雲的溫柔，既能讓人仰望，也能讓人沉思。當人離開黃山時，記憶中留下的不僅是峰巒的形態，更是大山帶來的那份深深的敬意，一種對自然、對時間、對生命遼闊性的體悟。6. 三清山。在中國東部的山脈深處，有一座以雲霧為伴、以山石為骨的古典仙山。三清山與黃山的壯闊不同，與張家界的奇絕不同，它更像一幅由線條構成的柔和畫卷。山體並不張揚，卻以一種含蓄、優雅、靜默的姿態站立在天地之間。當晨光從山脈的另一端逐漸溢出，三清山的輪廓在光線中被緩慢點亮。遠望之時，峰巒上升起薄霧，如輕紗般籠罩山體。那霧並不急於散開，而是在山峰周圍輕輕游走，像在探尋山石的形狀。隨着陽光照射，霧氣被染上一層淺暖的金色，山與天之間的界限變得模糊又柔軟，像從一幅古典山水中悄然走出的意境。三清山的山石線條有着獨特的美學，不同于西部山脈的雄渾粗獷，這裡的石體呈現出優雅的弧度與婉轉的輪廓，它們被自然以極慢的速度雕琢成型，有的如靜坐的僧者，有的如遠眺的羽士，有的又像俯瞰雲海的古木之靈。這些千姿百態的石峰穩穩駐足山谷之間，讓整座山都顯出一種似真似幻的古典氣質。松林與石峰相互交織，構成三清山最迷人的層次。山中松樹姿態輕逸，枝幹向空中緩緩伸展，如筆墨中的靈動線條。有風拂來時，松影在岩壁上輕輕搖曳，如和風正在撫觸古老的山體。林間的空氣清涼而濕潤，帶着淡淡的樹枝香，仿佛將人帶入一處靜修的世界。三清山最令人難忘的是它的雲霧之美。薄霧升起時，山被輕柔地包圍，如同披上了一層細膩的白紗。雲海湧動時，峰頂浮出雲層，宛若散落在天穹之上的島嶼。光線穿透雲層，投下柔和的光柱，照亮山間的每一處紋理。這種光與霧的交織，讓三清山呈現出一種近乎夢境的視覺。在流動的雲海之上，山體仿佛被賦予了生命。山間的小徑沿着山勢而建，蜿蜒曲折，如一條輕輕放置在山間的絲帶。腳下是石階，旁側是松林與雲霧，視野在廣闊與含蓄之間不斷轉換。有時轉過一道山腳，會突然看到遠處的雲海如白色的浪潮翻捲；有時只需再邁一步，眼前又變成一座靜靜屹立的奇峰，像佇立千年的思考者，沉穩而安靜。三清山的日出與日落也有其獨特的韻味。當第一縷陽光越過雲海，山體在金光中逐漸顯現，輪廓被柔化得幾乎透明。日落時，夕陽將峰頂染成溫暖的橘金色，光線輕輕落在松針與岩壁之上，讓整座山呈現出一種被時間溫柔觸碰的質感。夜幕降臨後，三清山歸於寧靜，風聲輕緩，雲霧散成薄薄的影，山體在月色中呈現出深沉的輪廓。
在夜色的掩映下，山峰不再追求視覺的呈現，而以一種沉靜的方式融入黑夜。那份靜是能讓人聽見心聲的靜，那份深是讓人感到天地廣袤的深。三清山的美是東方古典美學的縮影，它沒有喧囂，沒有誇張，卻以線條的柔和、雲霧的靈動、山石的肅靜，將自然之美演繹得含蓄而悠長。在這裡，風景不是展示，而是詩意的沉澱；不是瞬間的震撼，而是漸漸滲入心底的安寧。當人離開這座山時，心中會留下幾筆淡淡的印象：霧得清，松得影，石得姿，光得溫。這幾筆看似簡單，卻在記憶中久久不散，像古琴的餘音，輕輕回盪於心間。7. 恩施大峽谷。在鄂西南的深山之中，有一條由時間與河流共同塑造的巨型山谷。恩施大峽谷不以鮮異取勝，也不以色彩著稱，它的風景更多呈現為一種寬闊、沉穩、具力量感的壯麗。當第一縷陽光越過群峰，峽谷的輪廓在薄霧中緩緩顯現。它們不似江南山水那般清秀，也不同於西部雪域的冷峻，而是以一種接近大地本源的力度，讓人靜靜佇立於自然面前。恩施大峽谷的入口是一幅沉穩的畫面，高峻的石壁在晨光下泛出微弱的暖色，岩體紋路被時間刻得深淺不一，像是一段段無聲的歷史被鐫刻在石上。石壁之間的縫隙像大地張開的門戶，讓峽谷內部顯得尤為深邃。沿着峽谷向內走去，空氣逐漸變得清涼，仿佛走入一條由自然親自雕琢的通道。峽谷的地貌壯闊而多變，有些石壁如刀削般筆直，有些峰體層層疊疊，仿佛浪濤凍結成固態。有的地段寬闊，陽光能直直照入谷底；有的地段狹窄，只有一線天光能輕輕落下。光影在峽谷間不斷移動，使得每一面岩壁都在不斷變化着色調，呈現出動靜交織的美感。當風吹過谷底，聲音在石壁之間回盪，那是深沉低緩的風聲，與遠處的流水聲交織在一起，如同大峽谷長久以來的低吟。溪水從山間奔流而下，在岩石間跳躍，發出細碎的聲響。水的清冷與石的蒼勁形成鮮明對比，使整條峽谷擁有一種既粗獷又柔和的韻律。恩施大峽谷最具象徵性的是那些仿佛直插雲霄的石柱，它們體態修長，線條剛勁，像沉默的守望者矗立山野。陽光從雲層縫隙照下，將石柱的影子拉長到谷底，光線沿着柱體往下滑落，賦予岩壁一種莊嚴的色調。這些石柱沒有張揚的形態，也不以奇巧取勝，它們以沉穩的骨架向世人展示峽谷深處隱藏的力量。峽谷中高低起伏的台地隱藏着大片原生森林，林木在山體的庇護下緩慢生長，樹幹挺拔，枝葉厚實。夏日裡，濃密的綠色覆蓋整個山坡，風吹過時，樹層起伏，如大地的波浪。秋季，山谷被金紅色覆蓋，林間的光線變得柔和，林葉在光影中輕輕顫動，仿佛是一幅天然的風景手卷。漫步在峽谷的棧道上，視野不斷被拉近、推遠，有時遠山如碧，有時深谷似淵，有時雲霧升起，峽谷變得朦朧，如被一層薄紗輕輕覆蓋；有時天空清朗，岩體顯露出堅硬的線條，像大地肌理被完整呈現。每一步前行都是一次对自然深處的探訪。夕陽降臨時，峽谷呈現出一天中最溫柔的光色，山體從石灰色漸漸變成暖黃，岩壁在餘暉下顯出層層光紋。光線傾斜照入谷底，使溪水泛起金光，也使懸崖的邊緣顯得柔和。那是一種剛柔並存的美，讓人不自覺地放慢腳步。夜幕來臨時，峽谷恢復了它最本源的靜默，風聲在山體間回響，
偶有鳥鳴穿過林間，峰巒在夜色中變成深沉的剪影，谷底被夜風輕輕擁抱。在這片天然的巨谷中，人類顯得渺小卻不孤獨，因為大地以最深沉的方式包容着一切聲音與思緒。恩施大峽谷的美，不是輕盈的，也不是縹緲的，它是一種來自地質深處的力量，是時間以億萬年緩慢刻畫出的形態。它讓人讀到山體的重量，讀到風聲的古老，也讀到大地積累許久的深意。離開這裡時，心中會留下的是一種沉穩，一種來自大自然深處的寧靜與敬意。8. 華山。在群山綿延的西北腹地，有一座以險著稱的山岳——華山。其山體峭拔，其勢如劍，其脊線鋒銳如刃。當晨光穿過秦嶺山脈，照亮這座孤立於天地之間的巨峰時，整座山像被從沉睡中喚醒。光線沿着山體的線條滑落，在灰白色的花崗岩表面留下溫暖的金痕，讓這座以險聞名的名山也展露出少有的柔和。華山的險，不是傳說中的驚心動魄，而是一種源自山體本質的力量。其峰如璧，其脊如刃，其勢如拔地而起的巨劍。它並不以秀色取勝，也不以柔美見長，而是以一種硬朗的美，在大地上刻下深深的輪廓。站在山腳抬頭，山峰幾乎垂直駛向天際，使人難以判斷其高度，只能感到一種壓迫般的震撼。沿着山路攀登，視野不斷變化，山體的紋理在陽光下清晰可辨，岩壁被歲月打磨的光潔，如同被風雨長久撫觸的玉石。風在山間穿梭，呼嘯聲沿着峭壁傳來，像是山體深處發出的低吟。古松從石縫間生長，根系扎在岩石之中，枝桠橫斜，姿態遒勁。它們不僅見證了山體的古老，也使這片硬朗的世界多了一分生命的呼吸。華山五峰各有其勢，東峰如旭日初升，線條柔中帶剛，是光明的象徵。西峰如削筆斷刀，刀鋒般的峰頂在陽光下寒光微閃。南峰高聳，凌空深淵之上，氣勢孤絕。北峰險峻，是攀登者最先感受到的山魂。中峰居於其間，以穩重的姿態統領諸峰。它們各自獨立，卻又共同構成一座山的整體形態，如五根巨柱撐起天地的交界。在某些地段，道路貼着懸崖而行，山體在身側高高立起，腳下是深不可測的谷底。鐵索沿路固定，木梯嵌在岩壁之中，古人留下的步道使人感受到先賢對山岳的尊重與對自然的敬畏。在這裡，人類的存在顯得微小，卻又因不斷攀登而顯得堅定。當雲霧升起時，華山展現出另一種美。霧氣從谷底向上翻湧，像潮水般包圍山峰，使得峭壁時隱時現，峰脊似浮在天空的一條細線。雲霧貼着石面滑動，讓山峰不再顯得堅硬，而呈現出一種流動的柔軟。這種柔與硬的交織，使華山擁有獨特的氣質，既雄渾，又帶着一絲古典的朦朧。黃昏時分，光線越過峰頂，將山體染成柔和的金色。石脊的線條在餘暉中變得溫潤，峭壁的陰影被拉長，谷底歸於靜謐。夕陽照亮遠山與雲海，使整個天空呈現出溫暖的橙紅色。那一刻，華山的險與峻不再銳利，而像一位經歷風霜的老者，展現出沉穩、深邃、包容的一面。夜幕降臨時，風聲慢慢變得低沉，峰頂的松樹在夜風中搖動，樹影與岩影交織成深色的剪影。山路在月光下顯得悠長而安靜，像通往未知深處的絲線。夜華山並不喧囂，它的力量在黑暗中更加清晰，不是咄咄逼人的強勢，而是一種深藏於山體內部的古老力量，沉默厚重，如大地的心跳。華山的美，是一種經久不息的力量之美。
它沒有太多的柔情，卻有深沉的堅韌；它沒有輕盈的飄逸，卻有來自大地深處的重量。當人離開華山時，腦海中留下的不是輕鬆的畫面，而是一道深刻的山影。那山影似刻在記憶深處，提醒人關於尊重、勇氣與天地廣闊的意義。這座山不以迎合取悅，而以真實本貌，讓人學會仰望。9. 桂林山水。當晨霧從漓江的水面悄然升起，桂林山水便以它溫潤的姿態，緩緩揭開一天的序幕。這裡的山不以高取勝，不以其奪人，而以一種洗盡鉛華的柔美立於天地之間。青山沿着江岸次第排開，山峰形態各異，卻都以圓潤的線條、輕柔的輪廓呈現於水畔。它們靜靜地站立着，如同從古畫中走來的剪影，被薄霧包裹，朦朧而溫和。漓江是桂林山水最溫柔的靈魂，它並不激盪，也不喧鬧，而是以一種緩慢而有節奏的流動方式，輕輕穿過群峰之間。水色清碧，如同被大地深深珍藏的翡翠。江面平靜時，山影倒映水中，風與影相接，虛與實交織，形成一幅天然的對稱畫卷。清風拂過時，水波輕輕蕩漾，山影變得柔軟，仿佛山峰也在隨着水的呼吸而搖動。兩岸的山峰形態各具神韻，有的如秀麗的眉峰，有的如靜臥的青牛，有的似屏風整齊，有的如削壁直立。它們並不以峭拔示人，而以一種自帶韻律的姿態排列，如同天地之間刻意布下的墨點。山的質地因歲月的侵蚀顯得溫潤，沒有稜角逼人的鋒芒，卻帶着一種耐人品味的古雅。在江岸緩步行走，隨處可見成片的竹林，竹葉在風中發出細細的聲響，如同輕柔的低語。竹竿挺拔，竹影斜落，光線在竹葉之間流動，使林間呈現出閃爍的光紋。竹林的輕柔與群峰的寧靜彼此照應，讓整片山水呈現一種柔中有靜、靜中有韻的東方意境。隨着江面漸漸開闊，畫面也隨之舒展。遠山的輪廓在天地之間漸漸延伸，山體由深色的青綠過渡為淡淡的灰藍，與天空柔和的融合。晴日時，山水清晰明朗；雨後初霁，遠峰被薄霧輕輕擦過，呈現出層層疊疊的青黛色。這種山色的變化不刻意，不張揚，卻在不經意間打動人心。除了山，桂林的水同樣蘊含詩意。漓江水質清澈，江底的石塊與水草隱隱可見，水聲輕輕拍打岸邊的石面，發出細小而有節奏的聲響。水是柔軟的，卻也有自己的脈動，它沿着山體的指引前行，在一天的光影變化中呈現出不同的色澤。晨時如玉，昼時如鏡，暮時如綢，夜時如墨。這種色彩的變化在緩慢中顯露，在寧靜中豐盈。夕陽西下時，桂林山水呈現出一天中最柔和的色調。天空染上一層淺淺的橙金色，山體在餘暉照耀下顯得溫暖而安靜。江面此時像被塗上了一層暖色的光粉，波紋在光中輕輕蕩動。山峰的剪影在河面上拉得修長，形成一種視覺上的延展，將山水的柔美擴散到更遠的地方。這種景色絲毫不張揚，卻以最樸素的方式觸動人心。夜色漸深時，漓江恢復了它最原始的寧靜。江風輕拂，竹影搖動，遠山成為深色的剪影，與夜空融為一體。星光偶爾落在江面，水光輕閃，如銀色的點點碎光在黑暗中跳躍。此刻的桂林，安靜得仿佛能聽見山的心跳，水的呼吸。那是一種歷經千年而不曾改變的靜美，也是屬於大地深處的溫柔詩篇。桂林山水的美，不追求視覺的震撼，也不需要濃烈的表達。它以最平靜的姿態訴說自然的柔情，以最溫潤的方式呈現山與水的和諧。當人離開時，
心中留下的不是驚嘆，而是一段細膩的溫暖。仿佛在記憶深處，仍能聽見水聲輕輕回蕩，也仍能看見遠山深淺不一的線條在心底畫成一幅靜謐的畫卷。桂林的美是靜美，是潤美，是無需言語也能傳達的美。10. 呼倫貝爾大草原。當第一縷晨光從地平線緩緩升起，呼倫貝爾大草原便以一種遼闊而舒展的姿態醒來。這裡的美，不以陡峭的山峰驚人，也不以奇幻的色彩奪目，而是以一種來自大地深處的平靜與廣闊，悄然在心中鋪開。無垠的草原在天幕下展開，如同一幅巨大的綠色綢緞，被晨風輕輕掀動，波紋層層向遠方散去。光線在草尖上停留，使每一片葉子都閃爍着細微的光芒，像大地的呼吸被放大，溫柔而有節奏。清晨的空氣帶着草香，帶着露水的涼意，也帶着草原夜間寧靜沉澱後的氣息。遠處的馬群在晨光中緩緩移動，鬃毛被風吹成柔軟的弧線，它們的腳步輕盈，卻在草地上留下勻稱的紋理。馬蹄聲隨風傳來時，乾淨清脆，如同天地之間最自然的回響。在這一刻，人們會忽然意識到，人類的存在與自然的脈動從來不是分離，而是以某種古老而深沉的方式相互依存。草原的遼闊，不只表現在面積上，更體現在它給人的心感。視野在這裡沒有阻隔，天與地像被一條柔和的曲線連接。雲在天空中移動，影子隨之在草地上流動。仿佛一天之內，大地便更換了無數件輕盈的外衣。風的方向決定了草海的形狀，光的角度決定了草色的層次。這一切都在安靜中發生，不喧嘩，不刻意，卻呈現着最柔和的自然律動。午後，天色漸穩，草原的色調變得明朗，藍天深邃而純淨，雲朵潔白而輕盈。它們被風推着緩慢移動，在草地上投下大片柔和的陰影。陽光灑在草葉上，使其呈現出細膩的翠綠，隨着風的波動形成一層層起伏的草浪。此時的草原既明亮又安靜，既遼闊又清透，讓人感受到一種仿佛能夠包容所有思緒的大地溫度。草原上的湖泊像鑲嵌在綠綢上的明鏡，湖水靜如指尖，天光在其表面鋪成一片輕柔的藍色。湖邊的草被水滋潤，顏色更加濃烈，線條更加柔軟。偶有鳥群掠過湖面，翅膀在水面投下一道快速的影子，水紋隨之擴散，凝聚成一圈圈細小的漣漪，像大地在輕輕回應天空的問候。傍晚時分，草原迎來一天中最溫暖的光，夕陽緩慢下降，將整片草原染上金色與橙色的漸變。馬群在餘暉中駐步，剪影安靜而穩重。牛羊散落在草坡上，如柔和的白點與褐色點綴其中。牧民的身影在草地上拉長，與天地之間構成一幅安寧的畫面。此時的草原不再只是廣闊，而是變得柔軟，像是用光織成的一層溫暖外衣，將大地重新包裹。夜幕降臨後，呼倫貝爾的天空打開了另一種雄渾。沒有城市的光擾，星空清澈而深邃，銀河如長河般橫跨天際。星光落在草地上，使其呈現出細碎的銀色光點，仿佛白日的草浪，在夜色中也擁有了自己的光芒。風聲此時變得更輕，草葉的摩擦聲如同大地在低聲述說着古老的故事。在這星光之下，草原顯得格外遼遠，也格外親近，讓人意識到最遼闊的風景有時來自最平靜的土地。呼倫貝爾大草原的美，不是令人屏息的震撼，而是悄然浸潤的力量。它以最舒展的姿態拖住疲憊的心，以最遼闊的方式安放人類的渺小。它的美是緩慢的，是沉靜的，是需要時間去感受的。當人離開草原時，內心深處往往留下的不是驚嘆，而是一種寬慰。
像是一口深深的呼吸，也像是一種被大地輕輕擁抱過後的寧靜。草原無言，卻以無聲的溫柔昭示了大地最包容的美。當旅途的光影緩緩收束，這些山水仍在時光深處安靜屹立。它們無需言語，卻以各自的形態提醒我們：世界遼闊，生命亦值得沉穩行走。願這些畫面在心中留下餘暉，讓我們在下一次仰望山河時，依然能想起大地最溫柔的回應。關注我，我是愛旅遊，帶你探索地球的每一個角落。